Let Me Go 桃园林成飞中，在生日当天拿下单场 MVP， 与 Let Me Go's 跳抖肩舞庆祝，记者陈志取舍。记者徐正阳桃园报道 ，Let Me Go 桃园游击手林晨飞今天在球场上过21岁生日，又满贯弹与五分打点为自己庆生，顺便完成生涯200安，获选单场 MVP。他表示，从没这样过生日，这场 MVP 应该是林化庆。林晨飞二局下获保送，在生日快乐歌中跑上一垒，四局下乔二垒安打送回第四分，五局下加码轰出满贯弹，单场贡献五分打点。他表示，五局下没有特别想法，只想把球打得扎实。我从没在生日当天轰过满贯弹，这是个很棒的生日，最开心的是球队赢球。被宣布是单场 MVP， 林晨飞觉得很意外。他认为原队这场得分很多，他打的分数都在中后段。富邦今年打线很强，林化庆却压制得很好，才是赢球的最大功臣。林化庆颁奖给林晨飞，记者陈志取舍。